好，这是一台纯机械的虎牌计算机，日本制造。那之前我们已经有拍过了加减乘，好，这次要来做除法。除法其实是最难的。除法的意思其实是连续减哦。我们来看一下，10除以3等于3余1，对不对？这大家知道。其实它的意思是10减3可以连减几次，然后剩下多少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做连减，然后答案是次数。次数是出现在这里，这里是输入栏，这里叫输出栏。然后左边这一边叫做次数栏，所以我们等一下要看的是次数，因为它是除法。我们先来做10减3。首先我们先把10把它 input 到这里，所以要用的是加法，10加0，看这里，好，10下来了哈，归0。10要减3，1、2、3，10减3哦，减的方向在这里，往后转，看次数哦哈，这3个地方的变动。来，10减3一次有没有变7？好，都看清楚了哦。减到看这边哦，减到第2次变成4，啊，看这2个地方，减到第3次变成1，注意咯，最后一次哦，它又提醒你哦，减到第4次会怎样？不够减，丁的意思就是说不够，那你要还它那一次，它会再丁一次。好，所以答案是3余1，啊，我不知道各位观众看不看得懂这个东西。好，所以10减3的答案是3次余1。好，现在我们要算的是小数点后。我们把10变成10.000，甚至10.5个0、10.8个0，这台机器都能算。为了时间的关系，我们用3个0做示范就好。答案是10.000除以3的意思就是说3.333次连减3.333次余0.001。好，我们来算看看是不是这样哦。那你说，这里又没有小数点，那小数点在哪里？其实小数点是有的。我们仔细看这个，有一个小小的1，这里也有一个小小的箭头。在这里，它代表的都是它所运算的个位数，好，个位数哦，好，那我们先来看，我们把个位数设定在第4位，也就是说小数点后有3个数字，好，1对下来的第4位是个位数，后面有3个数字，所以说这支箭头也会指到4，第4位呢是个位数，接下来的次数是小数点后，所以我们现在一样要把10输入进来，10输入下来，你看。有没有10，然后1对过来哦，再来是点000，有一个隐形的小数点在3跟4之间，然后这边好，我们要准备计算了哈，1、2、3一样放下来，然后做刚刚一样的动作，一次，你看第4位才是个位数哦，2次、3次还够了哈，第4次它会不够，会告诉你，请你还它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算小数点后第1位，1、2、3、4，又呛了，好。再来1、2、3、4，又强，还给他。最后小数点后第3位，1、2、3。好，所以答案其实是10除以3，10.000除以3，其实是3.333。好，余0.001。好，余0.001。好，这就是除法的介绍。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我们之后再来拍123除以23跟123.000除以23。好，这次的介绍除法就介绍到这里。好，这是一个1950年代左右的虎牌计算机，全部修复，然后完全可动。好，就介绍到这边，谢谢。